朋友們，今天意大利國家德比，国際米蘭贏了，西班牙皇馬贏了，英格蘭這邊利物浦、曼城、紐卡斯爾聯隊贏了，還有法甲朗斯队客場狂勝，已經攀上了第一。德國這邊勒沃庫森、拜仁慕尼黑、斯圖加特取勝，沒有任何問題。好，咱們節目馬上開始，感謝您的點讚評論，感謝您的訂閱。這裡是老 K 足球新聞，一個有溫度的足球頻道。意大利國家德比精彩，在42分鐘，尤文圖斯就被罰下一個人。可是打到90分鐘，雙方的比分仍然是2-2。上半場第17分鐘，恩里克傳中擊中了坎比亞索，變線破門，這個球算坎比亞索的烏龍。可僅9分鐘之後，坎比亞索就將功補過，他在禁区內繞到前點搶點推射破門，1-1扳平比分。上半場還沒有結束，卡盧盧上手吃到了第2張黃牌，2黃变1紅被罰下。11打10的情況下，一直進行到第76分鐘，才由迪馬爾科傳中，皮奧埃斯波西托頭球破門，2-1領先。可是尤文圖斯真是不折不撓啊！短短7分鐘後，尤文圖斯通過配合在点球點的位置，洛卡特里一腳抽射遠角破門，2-2扳平。眼看着即将被逼平，在這種情況下，澤林斯基禁區外一腳遠射破門，3-2，終於把比賽拿下。這一腳絕殺真是蕩氣回腸，這2年國際米蘭打強隊還真沒這麼贏過。而對尤文圖斯來說，40多分鐘就已經少打1人，這樣的結果最後也正常。僅從上半場看，尤文图斯是一點都不落下風，這是一場势均力敵的比賽。而今天國米的巴斯托尼非常聰明，他在自己吃到第1張黄牌的時候，當時就感覺吃了裁判的虧，但也因此摸清楚了裁判的標準和套路。所以當對方卡卢盧上手一碰，巴斯托尼立馬摔倒。起身後第一件事情就是舉手示意裁判要給牌，這說明巴斯托尼看見卡卢盧上手以後已經計算好裁判的判罰標準。但換句話說，如果這個球裁判不給牌，也許會引起更大的爭議。不過雖然輸了比賽，但10個人作戰的尤文圖斯真的讓人感動。奧彭達的奮力回追，洛卡特里的挺身而出，在逆境時，尤文圖斯終於讓大家看到了永不言敗的韌勁兒，這才是過去的那一支尤文。這樣的国際米蘭打尤文圖斯才配得上是國家德比。客觀來說，卡羅羅德的2張黃牌，其實給1張也行，給2張確實有些誇張。而博加最後被拉倒，啥也沒有，這裁判呀，同樣的動作尺度就明着不一樣。不過意甲的裁判嘛，一直就這個水平，大家懂的。好，本场比賽取勝之後，本賽季國米的5戰意甲爭冠強隊啊是首次獲勝。打那不勒斯是1平1負，對尤文是1勝1負，而對 AC 米蘭現在1負還沒有取勝。但經過此戰，國米也豪取了聯賽的7連勝，目前積61分，在多賽1場的情況下，已經領先第2名 AC 米蘭8分。今天賽後，尤文圖斯全隊將採取新聞沉默，抗議國家德比的主裁判的判罰。無論是主教練斯帕萊蒂還是球員，都不會接受任何媒體的採訪。而前意甲裁判馬雷利也說，這一場的第2張黃牌是最大的爭議事件。卡盧盧得到這張牌，完全是國米球員巴斯托尼表演的結果。另一方面，國際米蘭的皮奧埃斯波西托，他的進球也是國米近60年的意甲對陣尤文图斯進球第2年輕的球員。歷史上只有2009年18歲249天的巴洛特利比他更年輕。當時的巴洛特利8神那幾年呀，也是滿滿的天賦。而對國際米蘭來說，自己的青训小將皮奧不可限量，他現在已經成了全意大利的希望，希望前途无量，越來越好。而今天泽林斯基第90分鐘的进球，也是國米在意甲聯賽歷史上首次在第90分鐘進球並絕殺戰勝尤文，所以創造了歷史的澤林斯基也當選全場最佳。賽後，國際米蘭全隊來到死忠看台之下，一同慶祝戰勝尤文图斯的勝利。而尤文圖斯在上半場剛剛結束啊，斯帕萊蒂、科莫利還有吉耶里尼就在球员通道入口對着主裁判是大發雷霆。好，值得一提的是，最近這幾天咱們國米過去的國王阿德里亞諾正好在意大利和他的朋友們在一起。照片上我們可以看到R9、大罗纳爾多、伊布拉希莫維奇，還有馬特拉齊和盧卡庫。除了盧卡庫，全是20多年前的球員。但盧卡庫這小子從小就特別聰明，很喜歡跟這些前鋒名宿在一起混，他跟亨利等人的交情也非常好。OK， 今天另一場西甲焦點比賽，皇家馬德里主場4-1戰勝皇家社會。最近皇馬的球迷啊，流行一種說法，贏球的時候誰不在誰尷尬。今天姆巴佩不在的情況下，維尼修斯梅開二度。上半場剛剛第5分鐘，先是阿諾德助攻，貢薩洛加西亞破門。可第21分鐘，皇馬赫伊森送了點球，對方的奧亞薩瓦爾主罰命中，比分扳平1-1。4分鐘後，維尼修斯造了點球，並親自主罰命中，2-1，再次取得領先。
第31分鐘，卡雷拉斯助攻，巴尔韦的一個兜射破门。下半場第48分鐘，維尼修斯再次造了點球，再次自己罰入。今天的比賽，皇馬打的是酣暢淋漓。如果前鋒把握機會能力強一點，至少能進6個。尤其是貢薩洛·加西亞和居萊爾浪費了不少機會，貢薩洛一個人就起碼3個好機會浪費了。他今天是把最難的那個球打進去，然後輕輕鬆鬆就能破門的球全給踢飛。至於比賽中阿諾德的長傳是真香啊！每支球隊有阿諾德在，就可以玩狗叼飛盤這個戰術。過去在利物浦，薩拉赫是最佳受益人，阿諾德的長傳真的擺腿就有，確實太準了，視野好，傳球又精準，真讓人想起了過去貝克漢姆在皇馬的時候。利物浦的球迷看了這一幕是真懷念啊！阿諾德絕對是妥妥的高級貨，他這樣的球員放眼整個歐洲也不多了。而另一方面，居萊爾在場上角球居然不讓給阿諾德，阿諾德就很尷尬。這是真忘了過去利物浦那個歐冠怎麼拿的了嗎？皇馬今天贏球以後，多賽一輪的情況下，暫時居西甲榜首，領先巴塞羅那2分。而有意思的是，本賽季5大聯賽，皇馬已經13次獲得點球，在5大聯賽都是排名榜首。第二的拜仁慕尼黑只有9個點球，並列第3是美因茨、布倫特福德和布雷斯特，各自有8次點球。必須強調，本賽季拜仁慕尼黑的9個點球已經是他們最多的一個賽季，這也跟目前3叉戟太強有關係。並且德甲球迷有感覺，如果裁判公正一些，拜仁的點球還不止這個數。好，今天打入2個點球之後，維尼修斯在西甲比賽的進球數已經達到了69粒，也正式超越了內馬爾的68個球。不過內馬爾當年在西甲一共出戰了123場，維尼修斯在西甲已經出戰了229場。所以就能看出來過去的球迷多幸福啊！內馬爾是真的太強了。OK， 24輪戰罷，皇馬19勝3平2負，積60分，追平了隊史同期第3高的積分記錄，僅次於11到12賽季的64分和23到24賽季的61分。所以這麼好的成績，仍然在西甲要被巴塞羅那壓一頭，只能說西甲其他的球隊真是沒落了。而且巴塞羅那這2個賽季是真的可以，弗里克是真有能力。今天開場4分鐘就進球的貢薩洛·加西亞賽後說呀：“阿諾德給我的傳球太舒服了，想不進都難。我進球了，還有幾次射門被撲出，但我也錯過了一個絕佳機會。也許今天我錯過了，但下次我就會進了。”好，另一方面，今天的足總杯，曼城2比0戰勝索爾福德城晉級。上半場第6分鐘，埃特努里造了對方的烏龍；第81分鐘，替補上場的格伊進一個。還有利物浦足總杯，他們也是3比0戰勝了布萊頓。進球的分別是瓊斯、索博斯洛伊和薩拉赫。今天薩拉赫在場上遇到了布萊頓的卡迪奧盧，法老王也開啟了爆湯模式。說實話，能讓薩拉赫這樣爆湯的左後衛已經很久沒見到過了。今天他是貢獻了1粒進球，還有1次助攻，甚至還造了1個點球，這也是他428場在利物浦的紅軍生涯中的第3次，而上一次還得追溯到2018年12月。並且從上賽季算起，薩拉赫在利物浦已經15次單場比賽同時取得了進球和助攻，但基本上這都是上賽季的數據，本賽季約等於0。比賽中可以看出，薩拉赫自從非洲杯回歸以後，在利物浦在防守端的貢獻明顯增加，這一點就特別好，尤其是上一場打紐卡斯爾，他還封堵了對方的傳中球。所以從數據來看，每90分鐘薩拉赫的高強度逼搶還有高強度的逼搶次數方面現在都有一定的增加。但另一方面，薩拉赫在利物浦的觸球次數有所減少，不過在對方禁區內的觸球次數有所增加，這也說明上賽季利物浦更加依賴薩拉赫在進攻端的優勢。所以怎麼說呢，也許是法老王踢完非洲杯感覺自己身體確實已經 carry 不了，也接受現實了。現在的薩拉赫已經知道自己無法在進攻端有更多能夠幫助球隊，所以他為什麼會拼命的想回防，這也是一種想彌補自己錯誤的行為。33歲的法老王本賽季各項賽事首發了23次，7個進球8個助攻。放在薩拉赫過去的數據來對比，這當然不行，但如果是個普通的進攻端球員，這個數據也足夠亮眼了。好，今天還有重磅的新聞，巴塞羅那正式向西班牙皇家足球協會發送了正式的投訴信，譴責他們缺乏統一的裁判判罰標準，指出來主要有5點：第一，紀律標準缺乏一致性；第二，手球判罰標準相互矛盾；第三，相關判罰誤差的累積很多；第四， VR 的應用和透明度有問題；第五，在場邊監視器回看的標準也不統一。
巴塞羅那高層現在非常憤怒，主要是投訴客戰馬德里競技的爭議判罰。當時下半場開場不久，庫巴西取得了一個進球，但 VR 經過了長達7分鐘的複核以後，判定該進球越位在先，最終被取消。另外，在上一場0-4輸給馬競的比賽中，在比賽臨近結束，亞馬爾因為球隊慘敗，而且自己整場踢得不好，情緒失控。當時先是亞馬爾和馬競的球員普維爾發生了爭執，於是馬競的阿根廷後衛莫利納上前調解，卻遭到亞馬爾的激烈反應。亞馬爾用手勢打斷並且辱罵他道：“你以為你是誰？你是誰？蠢貨，笨蛋！”不過莫利納並沒有陷入爭吵，而是按照主教練西蒙尼的要求繼續專注於比賽。亞馬爾嘛，則在科克和略伦特的安撫下逐漸冷靜，事態沒有進一步升級。賽後，西蒙尼也是盛讚了莫里納的表現。他說：“莫里納的付出終有回報，你們應該看看他是如何訓練的，如何在賽前激勵隊友的。”好，另一方面，今天匈牙利國家隊的主教練馬爾科羅西透露，他的隊員索博斯洛伊心中始終懷揣着一個夢想，那就是要為皇家馬德里效力。他說：“從索博小時候開始踢球以來，我就和他建立了非常親密的關係，皇馬一直是他的夢想。我不知道他最終能否邁出哪一步，畢竟這件事既取決於他本人，也取決於他所在的俱樂部。我絕對不排除他留在利物浦並且完成續約的可能性，尤其是他在利物浦隊內備受重視，他對利物浦來說至關重要，而利物浦本身也是世界上最偉大的俱樂部之一。”哈哈，我的天呀，又是利物浦球員的兒皇夢，利物浦球迷聽了真是瑟瑟發抖啊。好，今天另一場足总杯的第4輪，阿斯顿維拉主場1-3輸給了紐卡斯爾聯隊。上半場補時階段，維拉隊的門將比佐出擊犯規，阻撓紐卡打空門反擊，所以被直接紅牌罰下。今天的比賽第15分鐘，先是維拉前場任意球，亞伯拉罕破門得分，可由於上半場門將出擊被罰下，下半場第63分鐘，托納利劲射，皮球碰到了路易斯，折射進門。第75分鐘，托納利梅開二度，遠射破门，反超比分。第88分鐘，維拉的後場失誤，沃爾特馬德破门，擴大了比分到3-1。今天的比賽在維拉的主场，裁判的主场哨太偏了。即使這種情況下，紐卡最終能夠獲勝，也讓球迷大舒了一口氣。所謂正義必勝，不過如此。哈哈，好的。另一方面，法甲朗斯隊客場5-0狂勝巴黎 FC， 他們也果然反超了巴黎聖日耳曼，已經登上了法甲的榜首。現在領先1分，大巴黎真的迎來了過去10年從未見過的挑戰。朗斯隊在22輪後獲得的52分。要知道，數據顯示，最近的11支在這個階段拿到52分的球隊是全部奪冠。特別值得指出是，朗斯的球探真的強，上賽季之前的球星全賣了，這賽季又買了一批，結果實力反而還上升了。好的，朋友們，馬上就是春節了，祝大家新年快樂！這2天也允許老 K 的節目稍微短一點。今天早上直播看拜仁的比賽和曼城的比賽，感覺咱們這個節目真的是聚攏了一批質量非常高的好球迷。所以感謝大家的陪伴，也感謝您的點讚、分享、評論和熱推。那麼咱們明天再見了。